究竟是谁再一次把塞尔比摁住地上摩擦摩擦。若之前我们所说的咖啡球争议是关键转折之一的话，那么明明已经是65分领先，就差一丢丢就赢球的这一粉球打丢，或许就是整场比赛最关键转折之一。还是比较复杂，给奥沙利文 的留下这个就是捅。奥沙利文顺势吹响四连鞭的疯狂反击号角，叫到粉球顶开红球。塞尔比从这一局开始，比赛心理上发生不可思议的改变。当然，这关键一局比赛一开始时，双方的防守斗法同样极为吸睛。这边这一颗如果看不到的话，镜头给的很及时啊，看得到就看得到薄边。哦，这个跟刚才模拟的画面给出来的效果不太一样啊。我们本场的比赛是在中场休息之前的最后一局呢，塞尔比。只是奥沙利文这一白球的掌控还是稍稍露出一点差池，而塞尔比也把握住这千载难逢的好机会，发起了这本该一杆制胜的犀利围球。觉得在平时接触的球员当中，哪位球员是最能聊的？姚老师这提问呀，还是可以更犀利一些啊！你问问谁能聊，对吧？这夸的话都可以说。这个斯诺克球员里有没有这类的？有的啊、他的名字是有一个谁？就是这样。问题提不好就是别挨骂了，就走了。可能奥沙利文的球迷会有一点着急啊，因为这球形看起来也不差，至少黑球是左底是。工作关系，战战都在。其实，在英国的比赛。尤其是了解还是整个 WST 这个体系下的一些事情啊，如果大家有好奇，我们已经没有第二个更好的人选，这可能对于不喜欢你的人来说是一好消息啊。对，就折磨我们这一次就算完了，就是下周的周末再等等这些在这个赛季的比赛。只是这本该十拿九稳的粉球上，实在让他想打人的心。哎呦，有打毛了。Mark Selby, 65。但这65分还没超分啊。对，所幸台面还是比较复杂啊，给奥沙利文的留下这个。可惜了。投超分打这种球很伤士气。台面五红球，最大分值67分。叫到粉球顶开红球。但他只取一粉球就行。奥沙利文是非常善于。然后就踩着钢丝。完成这次经验全场的极限反杀，这个球 K 了，飞向了这个中袋，但是并没有进去。对，主要顶上了一颗，你下面叫黑球也是费劲的，挨得太近了。奥沙利文也真是杀人诛心啊！不管他是不是有意，哇，太漂亮！拿扇子都被问有没有什么资格，这个过于有点苛刻了啊！是不是可以先？直接要来解决下方这一颗，换一个左手。想到了今天晚上第一局最后一颗红球，塞尔比叫的就是类似的这么一个位置，没叫好。哎，今天这种球形下啊，你觉得越难越不可能清台，他反而要给你带来一些惊喜。你看这中袋小面叫的漂亮啊，推侧啊，两边中袋的两侧是观众席，来了，这气势上真的是敌增我减啊，这个敌减我增。感觉到很多对手给过来的压力给清光了。这样揪心输球的方式，估计塞尔比平静的脸庞之下，内心深处早已是惊天骇浪翻滚不已，为我们带来的第七天。